Hey baby， Is there anyone 都祝你非常的特别。Let the sky 的太浓常是会的一堆碎，偶尔放空 is kitchen，Never alone is fading。可遇到你却像是闯进了外星的飞碟 ，Travel around the universe 去突发的坠跌，无法去彻对 floating in the way， 拼命做每天每夜，等着我每天每天。未来的一切关乎你，才能让我去改变这规则。只要你打我电话，告诉我现在在哪，随行能为你出发，因为我的心只对你牵挂。Baby， 你能懂我到底讲了几分钟？爱情被我分成了几种，但是你和他们有与众不同。你像是玫瑰花瓣 ，You are the special one， 疑惑的努力查看，你总是想试探我答案。No no，Baby， 我不懂这感觉如何能形容，是哪里让我如此失控，是独特的冲动。